补气至湿汤。原文泥石方，补气建中汤去泽泻，加当归、木通、生麻，就是补气至湿汤。人参四钱，白术四钱，苍术三钱，茯苓三钱，陈皮三钱，麦冬三钱，当归三钱，木通三钱，黄芩二钱，厚朴二钱，生麻一钱，或者粉剂，一次三勺，一日三次，餐前。病人觉得苦，可去生麻，可加生附子五钱，生硫磺六钱。时机，肝病到末期了，肝脏腹肿，还是堵在中间，大小便没有了，处方下去，有小便就有救。加减：一、原方没有生附子和生硫磺，加进去药性大增，用棉布包起来。二、小肠冷，加木通。三、如果有恶心，加吴茱萸四钱，干姜三钱，生姜来不及了。禁忌：排腹水千万不要放甘草、大黄、芒硝记下。名家论述：一、补气治湿汤，伤寒较成。分消汤用在脾脏腹水实症，脾脏肿大，盖腹水用补气建中汤。还有一个处方补气治湿汤，是补气建中汤把泽泻拿掉，加当归、木通、生麻、人参、白术各四钱，苍术、茯苓、陈皮、麦冬、当归、木通各三钱，黄芩、厚朴各二钱，生麻一钱，可加，使用在肝癌的末期。大小便没有了，肝脏肿大，肚子肿的腹水还是堵在中间，要强皮、茯苓、陈皮、白术、苍术是肝胆顺利排湿的药，麦门冬润肺，气虚加人参、当归补血，木通通大便，让小肠的蠕动回来，强攻会死人，黄芩去热，厚朴宽肠，陈皮让气往下走，药下去小便出来就有救。补气治湿汤加生附子五钱，石硫磺个子大的用到七钱，药力大增，用棉布包，行气利湿时用热药把寒湿打开化掉，生附强心，硫磺把命门到三焦的水肿退掉，命门火会起来，最后一搏，恶心呕吐吃不下加吴茱萸四钱，干姜三钱温中，排腹水时千万不要放甘草，厥阴篇不能使用大黄、芒硝攻下。